现在的上海下了大暴雨，超级大暴雨，特别恐怖。刚刚一开始的时候天都黑了，就像老妖怪来了一样的。看看这大雨，特别大的大雨。现在上海下了大暴雨啦，这雨是越下越大，看。太刺激了！楼下的车都不敢跑了，但开得很慢。感觉现在好像小了一点了。你看能见度一下就出来了，前面的时候是看不到前面的楼房的，现在可以看到了。感觉现在的雨好了一点了。看这边的路上都积了水了。一会儿车从这里过的时候，都会溅起那种水浪。看着，车过去的时候肯定会有水浪。还有辛苦工作的外卖小哥。